倒复扶，落日满盘堆马乳，莫辞天竺引龙须。心经未变半犹枯，高价知离倒复扶。心经未变半犹枯，高价知离倒复扶。落日满盘堆马乳，莫辞天竺引龙须。落日满盘堆马乳，莫辞天竺引龙须。葡萄树上新的枝叶开始生长，但仍有一半的茎条是干枯的。有人为其搭起了高高的架子，又将垂下的枝条扶上去。可要想让葡萄树结出马奶般丰硕的果实，就要不辞辛苦，多加培育，扩大修缮，将葡萄的枝蔓引好才行啊。此诗托物言志，表面写葡萄，实际是想表达自己贬谪后的希冀，寄托了自己仕途困顿，渴望有人援引的心情。